牌桌上面遇到老千怎么办？你看仔细一点，他这个时候如果说当着你的面把这个卡片非常自然的这样子随便去洗了一下的时候，说明他可能就要用这一种手法来套路你们，可以让别人随便去切，随意去抬，想抬2下3下的，这个都是能做得到。你不要觉得如果说你多抬几下他就拿不到了，其实他想拿什么照样可以拿出来。你看动作这么自然。